Hello， 大家好，我是君娜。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我最近很喜欢的一些小东西们。今天的爱用品呢，是一个超级大杂烩，里面有吃的、喝的、用的、穿的。那如果你有兴趣，想要知道我想分享什么给你的话呢，就继续看一下今天的影片哦。首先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文青好朋友，它是一个泡咖啡的工具，叫做摩卡壶，可以泡出浓郁的意式咖啡。那我那时候会买这个摩卡壶的原因，是因为我每天都要喝咖啡。那我就发现，长时间这样每天喝一杯咖啡，其实垃圾累积的量蛮可观的。像咖啡装的那种油脂类型的脂类，其实它并不是这么好回收的一种脂类。其实它好像也不能够被归类成脂类回收，因为它里面还裹了一层类似像油、像蜡那样防止水渗透出去，所以它在回收上面是非常不容易的。那本来也有想说是自己带保温杯出去装咖啡回家，可是后来发现这不能解决最根本的问题，因为我不是每一次出门都是为了买咖啡而出门，所以我不一定每天出门都会随身携带一个装咖啡的保温瓶。想来想去呢，好像在家里自己煮咖啡是最可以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那我就开始研究了各种煮咖啡的器具。如果要煮出像外面泡出的那种拿铁咖啡，一定要用意式的咖啡、浓缩咖啡，这样配出来的拿铁比例才不会太稀。我就发现要煮出意式咖啡呢，好像就变成需要买那种比较大台、比较专业一点、贵一点的意式咖啡机。但是对于一个咖啡新手来说，如果一次就要投资那样的机器的话，觉得哎呀，就是没有办法，所以后来呢，就一直爬文，就发现了这个摩卡壶。买回家收到的时候，一打开就先爱上，因为它超级小、超可爱的。我买的这个好像是3人份的咖啡容量吧，它差不多就是现在镜头前面看到这个尺寸，个屁股的地方可以扭开。那这里呢，你可以装你自己磨的咖啡粉，或者是你去买专用摩卡壶专用的咖啡粉，那里面装水，那上瓦斯炉煮个大概6分钟之后，咖啡的液体就会从这个上面喷出来。那我买的这个好像是800块还是900块而已吧，我觉得以器材来说它非常的便宜，但是咖啡粉的话就会比较贵。其实自己泡咖啡如果要喝好一点的话，跟外面的比较起来，并不一定会比较便宜。就是想说可以少制造一点垃圾就少制造一点。那我跟大家分享我现在喝的咖啡粉，我现在手边有3罐咖啡粉。这2个牌子是伊利的这个，你在很多的那个商店都会看到这个品牌的咖啡粉。那这个呢，它是摩卡壶专用的咖啡，所以它就是帮你挑选好豆子，然后帮你磨好最适合这个咖啡壶煮出来的配对。那另外一个是低咖啡因，这也是那个伊利低咖啡因的咖啡粉。这一罐黑色的维纳诺的咖啡粉，那这一罐呢也是摩卡壶专用的咖啡粉。那这2罐咖啡粉呢，我自己比较喜欢喝黑色的这一罐。这罐黑色的喝起来，它的那种碳味比较重，然后也稍微的咖啡味比较浓郁，比较苦一点。伊利的这一罐，我觉得它喝起来是稍微偏一点点酸味的咖啡。那如果有爱喝咖啡或者是摩卡壶的使用者，也可以推荐一下我买什么样的咖啡粉比较适合。每天看它煮咖啡，咖啡液从盖子上面冒出来的时候，超疗愈的。然后你自己在喝咖啡的时候，也会想，哇，这是自己泡的，就是特别有成就感，特别好喝。然后再配上一个 Costco 的马德莲，烤好的马德莲，完美绝配。椒麻酱。自从比较敢吃辣，就会去尝试一些比较川味的料理，就我发现椒麻的味道真的是人间美味，像是海底捞、烤鱼，还有那个什么开饭那种川菜料理，我都超级喜欢。那我喜欢吃的蒸拌面啊、蒸粉也都是这种比较偏椒麻口味的。那这一罐椒麻酱，它的椒麻味超级重的，这是我的第2罐。新的第2罐，想说趁它还没有变得很恶心的时候跟大家分享。这里面有大红袍花椒、特级青麻椒、朝天椒，还有大豆油。它有一半是那种花椒的渣渣。这个椒麻酱你可以撒在你各种自己喜欢的比较偏中式一点的料理，像是你自己煮鱼啊、煮虾子这种海鲜类的都很搭，还有煮面也可以，或者是你在外面买的面买回来，然后你觉得不够辣，然后你又想要吃一点有椒麻味的话呢，加它就没错了。那椒麻的香味呢，是那种非常
非常有层次的一种辣味，它不是在嘴巴里面辣，是到你的胃里面才会辣，所以你加下去一开始吃的时候就是香气扑鼻。这罐椒麻酱它本身是没有添加盐巴的，所以它就是一个纯正的椒麻味，没有咸度，很适合在那种已经完成的料理里面再加一点点，就是加一点点提味，然后它那个东西它就会变成一个川菜的味道。这椒麻酱我非常非常依赖它，它是天府川味的，然后是在台湾手工制作的样子，保存期限是1年。喜欢吃椒麻的朋友们，这一罐真的不能错过，这一罐的味道真是太好了。不小心在食物的地方讲得很激动，而且讲很长时间。现在我跟大家分享一下饰品。大哥。因为大家知道我去穿了耳洞嘛，然后耳洞大概穿了3、4个月，我一直不敢更换，很怕痛的一个人，所以我就耳环也不能买，然后夹式的也不能夹，因为夹到耳洞的时候会很害怕，很害怕，真的很害怕。所以我想说，等它放久一点，放到我真的对它完全放心的时候，才能够再买新的耳饰。那这时候就可以买一些绑头发的啊，或者是夹头发的，这样有一点造型变化，大家看影片的时候才不会腻。那这些饰品都是在淘宝买的，然后是在同一个店家买。这一间店家呢，它没有特别的便宜，所以我觉得它的品质非常非常的好。我后来接着买了2、3次，我都很满意。首先跟大家分享一下可以夹在头上的一些小发夹，像是这种珍珠的发夹就很适合穿的比较 lady 一点夹。然后还有像这个，那你就可以自己搭配，看是要怎么夹。然后还有像这个，就是表层感觉是有上釉，就是上了亮晶晶的这种发夹，小发夹。那我用笔的好了，就夹起来大概会是这种感觉，或是各种的，也可以夹在后面啊，夹在你绑头发的地方、发饰的地方，还有像这个这样子。我还买了一个这个超华丽的，这个呢是我这些到现在唯一一个没有用过的，因为它有点太浮夸了。而且现在已经春天了，很不太适合，就是有点太浮夸。这个应该是可以那个，比如说头发后面马尾绑起来，然后夹在后面的那种比较合适，因为它比较大。发圈的话，我也买了好几个，这手上这边还有2个，其他的暂时找不到。我其他的发圈都是在家里跟我玩躲猫猫，找不到。来看一下这个，我超喜欢这个了，它的珠珠有好多个，它除了这种圆圈圈的珠珠。还有一个方形的，反正就很多，然后绑起来的时候就很好看。这个是比较基本款的一个木片，然后绑起来就是你的头发马尾后面会有一个小小的木片这样。也有像这种刘海的抓夹，就是稍微如果要固定刘海的时候就可以夹起来，但是又不至于太无聊。然后我买这个是比较大尺寸的，比较浮夸一点的尺寸，那它也有比较小一点的。这个呢就是表面是磨砂的质地。那这边是一个抓夹，抓夹还蛮紧的，我觉得超级有质感的。这一间每一样东西买下来我都没有后悔过。那比较要注意的就是像这样子，它是一个这样子的这一种，比较没有什么支撑力的这种发夹呢，比较容易掉。就是如果你是在这种滑顺的地方夹着的话，它就会慢慢的掉下来。那如果看到这种的话呢，就要稍微思考一下自己适不适合。但我是觉得它们超可爱的，像这个就是真的是随便摆在哪个地方都就是气质加倍那样的。接着我们进入一些比较偏保养彩妆类型的东西吧。首先呢，我要超级大推这其实是什么牌子我也不知道，爱马仕去屑止痒护发精华，这个是洗发精。那我会买这个的原因是因为我在3、4个月前头皮就开始出现一个小症状，就是我在每天晚上睡觉起床之后呢，头皮就会开始超痒，然后不管是我前一天有没有洗头，都一样会超级痒。我觉得应该是流汗或者是出油导致头皮有一点点类似长湿疹还是什么。这个症状持续很长一段时间，应该有2、3个月吧。途中我也换过很多不一样品牌的洗发精，有专柜的也有开价的。我那时候真的是没有想到可以看医生这一步，我就先买了一个像这样比较偏草本护理性的洗发精，保养头皮的试看看。
真的不行的话，我就去看医生。没想到超级有效的，他说它里面是没有含什么药物类型的，就是好像就是一些植物的精油吧。我看一下这里面有什么甘草次酸老花眼、生姜精油、迷迭香精油、茶树精油。这一罐是我觉得最好用、最有效的。我在用它大概1个礼拜到2个礼拜之间，我就感觉到我的头皮有非常非常大的改变，就是我还是会痒。但是没有像以前那样会痒到把它说要破皮，然后它后来就慢慢的比较不会痒，到现在就是完全的安好，非常非常的平安的头皮，然后头皮屑也减少了很多很多。这个产品算是有解决我人生的一小部分困难，所以我觉得我非常非常的感谢它出现在我的头上。而且我那时候在想说，明明就是还是冬天的时候，头发就这个样子，我到夏天该怎么办？如果一直没有好的话，到底该怎么办？你们看，我还剩这么多吧，我还剩一半左右，它包住了，我还剩一半左右。那这个就是，你把头发掀起来，直接往里面这样喷，然后喷完之后再稍微的抓一下，那它会让你的头皮凉凉的。可是如果你头皮像我一开始有一点点受伤的时候，我喷上去是会有点刺痛的，但刺痛大概2分钟以内就会好，那好了之后就没事。那头发慢慢的比较没有脱皮，或者是抓到破皮之后，后来喷它就是没什么感觉了。而我还有搭配他们家的加强型的洗发精跟这一罐洗发精。那这个洗发精我就是现在一直持续的用，我就用在我洗头发的第一个步骤。那这个洗发精呢，它洗完是没有让头发毛的柔顺的效果，就是头发会很干燥。所以我洗完它之后，我就会再用一罐自己平常惯用的洗发精。那我第2罐洗发精用的就是这个，我前阵子有跟大家分享推荐过的这个 Lux 的一个新包装，它不是新包装，是露咪可的一个全新的系列的洗发精。洗发精我在使用下来的感觉呢，我觉得它洗完之后啊，也没有特别柔顺，然后也没有特别毛躁，可是它就是也不会粗糙，就是跟平常我之前在用我自己喜欢的洗发精没有相差太多，是它的味道超级疗愈，超级好闻的。我现在用紫色这一罐，它是一个莓果的香味，巴西莓，没有蓝莓，因为我不喜欢蓝莓，闻起来味道有点像那种葡萄软糖或者是葡萄果冻啊、梅子果冻那种味道，非常非常可爱的一个味道。洗完头吹干之后，头发就可以闻到比较淡一点的味道。那时候已经没有那么糖果的味道，就是比较花香的感觉。我就是觉得它好香、好可爱的味道。我觉得我现在这样子搭配很好，也就用一罐比较深层清洁洗头发的洗发精，之后再洗第2次就用这种比较温和一点的洗发精洗，是我现在觉得很完美的一个搭配组合。然后我要跟大家分享这个精华液，它是一个超级精华黄金双肌萃，其实它就是一个油跟精华结合在一起的精华油质地。你们看，我已经用掉1半了。我最喜欢它的地方就是它真的很水润，它这样挤出来啊，哎呀，喷了，挤出来，哎，太亮了。反正它的精华质地，你可以看到一点透明的油，然后还有咖啡色的精华，然后挤出来味道超级香的，好喜欢这个味道。这是一个花的味道加上蜜的味道，所以很像在喝蜜茶。有非常有气质的那种甜甜的蜜香，但是又不会很死甜的感觉，我超级喜欢这个味道的，所以我每次用它用的很激烈多。然后呢，这个呢可以直接在化妆水后面就用，你就是拍完化妆水或者是洗完脸之后就挤上它，它里面是含有油脂的。那用了这个之后呢，基本上就不用再额外的擦一些油。那它整个精华质地在擦上去的时候会有一层包覆感，但它包覆感是透气的，不会像是我们擦的比较厚重的霜啊或者是油乳液会有那种闷黏，然后感觉随时都可以搓出垢的那种感觉，它不会，它就是很清透，然后很感觉一层防护罩这样的感觉，然后又透出了非常好闻的、很浪漫的花茶香。保湿度极好，使用触感超级好。然后它其实擦了它之后，我有时候也会懒得擦乳霜，男人很适合的多合一保养品。我觉得光是这个味道应该就会让很多人喜欢上，不夸张啊，真的很香，舒服。然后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这盘眼影盘。其实我又忘记我到底有没有分享过这盘眼影盘了，因为我很喜欢 ColourPop 的眼影盘。但 ColourPop 的眼影盘真的是太多了，所以我
真想不起来我到底有没有分享过这一盘眼影盘。反正我最近又把它挖出来，一直看它的配色，就是近几年很流行的所有颜色，真的是所有的颜色，像这个葡萄的颜色啊，这个玫瑰的颜色啊，橘子的颜色，棕色调啊，一个比较粉一点的颜色，然后金色啊，珠光色，最浅的颜色有没有？然后这个雾面的颜色，整个实用流行色都包含在这一盘。然后你们看它超级好取粉的，就是那种饱和度很足够。这是雾面的颜色哦，可是还是很饱和，对不对？是雾面的哦。这边是打底的颜色，还有一些加深的颜色，非常非常的显色，很饱和。然后再刷一些金属色，有没有超美的？你要去哪里？有没有？而且超级无敌好延伸的。我就像刚刚那样搓3下，它就可以直接快要接在一起。然后颜色啊，光泽超美的。我前面有打灯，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它反光的感觉。有很多个颜色都很漂亮，像是第一个这个颜色它是粉色加金色，这个呢是有点黄金色的金色，然后红色啊、咖啡色，跟这个是比较橘金色的亮片色。这一整盘用下来，就是它的雾面的粉质也很不错，就是不会太过于飞，然后饱和度够，也很好晕染。然后这个金属光泽的更是厉害，因为它一盘有这么多个颜色，有雾面的就有一半，然后金属光的有一半，然后这一半一半也都还是属于非常非常实用、好上手的颜色。没有那种太过于奇怪、太过于浮夸的色系，然后金属的亮片我觉得呈现的也很棒，这样刷起来的感觉啊，每一个颜色都没有那种大颗粒的粗块感，就整个都是很细致、很平均的颜色，然后发色度很好啊，也很好晕。然后重点是啊，这样子这一盘16个颜色吧，我记得好像500块不到，很便宜吧？就是很值得大家拥有的一盘 ColourPop 的彩盘。接下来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一双 Puma 的球鞋，这是一双 Puma 的白色球鞋，我觉得它的这种配的感觉很好看。然后重点是呢，它虽然是全白的鞋子，但是脚穿起来看起来一点也不大，这是我最喜欢它的地方。然后它这个咖啡色、米色还有这种铁灰色配在一起，很好搭配，而且呢非常非常的透气，好穿。这鞋子穿起来极为舒服，它这个外面这边是很透气的那一种，单层的布，然后很软，超级软，后面也完全不会磨脚。我第一次穿的时候就超级喜欢它，超级喜欢的那一种。然后它的鞋底是橡胶厚的，然后整个底是比较偏有那种弹性的底，不是很软的底，但是很扎实，很舒服。所以你穿久了啊，走路走久了，脚底也不会觉得硬或者是足弓不舒服。我觉得这一双超级舒服的，重点是它很好看。它没有像一般的慢跑鞋啊、运动鞋这么难搭配，我觉得它的型算是好搭配的型。它是 Puma 的有氧鞋款，这双鞋子只要1690块。说真的，我已经超级久没有买到2000元以下的球鞋了，就是比较流行款一点，然后比较好搭配一点的球鞋款式呢，我觉得单价都偏高，然后甚至像 New Balance 很多的鞋款都要5、6千块以上。我一看到这双鞋的时候，我就觉得太完美了，我一定要找一个影片里面把这双鞋塞进来。鞋子的尺寸我是穿正码正常尺寸，这双鞋子如果你也喜欢这种造型的鞋子，你就可以买试试看。而且它重点是它的皮革颜色不是那种亮的很死白的颜色，我这个人真的很讨厌很死白的颜色，因为我的皮肤是比较偏黄一点的颜色，所以如果我穿到很死白的球鞋，又加上我的脚大，我的脚就会被放大再放大，然后又会显脚黑，所以这双呢，我看到它的时候，我就觉得它是我的完美天才。最后呢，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手机壳，非常可爱的手机壳，有没有？有点脏。
这手机壳呢，什么缺点都没有，就是太容易沾指纹了。因为我最近拍片的时候很常手机会露出来，然后大家都会一直狂问我这个手机壳在哪里买的，看不出来它是谁吗？这是阿玛呀，阿玛，这是皇阿玛后宫生活里面的阿玛。然后我还有一个晚强的手机壳，这个品牌是犀牛盾的手机壳。犀牛盾就是一个主打很不容易把手机摔烂的一个手机壳，给大家看一下晚强的啊。我们家本来就有犀牛盾的手机外壳，它是壳跟框分开卖的。然后我就想说，我们家已经有壳了，我就没有再买壳。就发现呢，这个是新版的，是不通用的。所以我后来又自己买了一个粉红色的壳，变成我这个跟这个是分开买，然后价格就会变很贵。如果大家在买的时候，可以直接买一整个套组的，或者是看清楚一下到底是新的还是旧的，因为旧的外框跟新的面板组起来会不合，就是会有一点卡榫，会抖的。给大家看一下晚长的这个，晚长这个我还没用过，是这样的，晚长是个小斗鸡眼。那如果跟我的手机壳配起来就会是这样。那阿玛是比较粗犷的配色，很亮，很好看，很可爱。我是阿玛家的脑粉。那犀牛盾的壳呢，我自己是觉得还不错啦，因为至少至今我连这个外面上面这个面板也是买犀牛盾的，他们家的东西都不太便宜，但我至今 iPhone 使用这么久以来是没有碎过任何一个地方的，我也不想要它碎啦，说真的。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今天想要分享给大家我最近在生活上面发现的一些爱用小物，或者是我持续用很久的爱用小物啦。那如果大家有什么新鲜的小物，或者是想要推我入坑的话，也欢迎你们留言告诉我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不要忘记帮这影片按赞、留言、订阅、加分享。如果还想要追踪我的更多即时动态的话，我的 Facebook、Instagram 还有微博都欢迎大家加入哦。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